杜万，你不要介意我在开车的时候唱歌。哎，那你唱的怎么样？唱的一般般，一般般，但主要是一个放松，主要是一个娱乐。唱歌爱唱歌，不是因为我唱得好才爱唱，只是因为爱唱。对，是的。24号，哎，这位男嘉宾可以给我们唱一首吗？我好想听，大家想听吗？可以可以，来，好，麻烦应晨老师来一个背叛。背叛，背叛。来相亲唱一首背叛。雨不停落下来。尽管我洗心灌溉，你说不爱就不爱，我一个人欣赏悲哀。紧紧相依的心如何 say goodbye， 你比我清楚，还让我说会让人疯狂的勇敢，只要你能愉快。谢谢谢谢谢谢。太自然了，他跟我激情互动。唱得那么好，有谁介意他开车的时候唱歌呢？我还以为你说唱那么好，有谁介意他背叛呢？吓死我了！